OK， 影片开始拍了。这边阿亮，三万的阿亮，你看，我用 iPhone 拍咯，很少带有 iPhone 来拍那个。哦，因为刚才买那个微波炉嘛，晚上要拍开箱吧，或是明天要拍开箱。这洋葱圈，看一下食物，那30块其实都分量都蛮多的啦。那款式真的很多哈。嗯。走，边走边吃。啊，我这边走。边走边吃。我觉得张阿亮哈，我觉得点的胡椒辣最刚好，不要点那个甜辣，甜辣我不太喜欢。甜辣是果糖而已啊，本来把那个脆脆的东西弄成有点软软的，我就这点比较不喜欢。因为平常我们甜都吃太多了。对啊，连这个灶都要填了，太夸张了。又不是南部人，我没有做人身攻击哦。南部的确比较喜欢吃甜的。哇，他灶的确蛮厉害。他灶的选择真的很多，还有很多很多组合。我陆续拍啊，等一下我再放一遍。这是芋头。嗯，因为它我们糖色就那几个口味啦，它其实还有很多那个像那什么那个花枝啊、贡丸那些，我可以慢慢买。那应该是金门那个炸物种类款式最多，而且每样都好吃。其他有些像车站阿亮，他只卖咸酥鸡、鸡排，然后跟那个地瓜那个。串的吗？没有串的，这些东西没有。嗯，他卖东西真的很多啊。哦，这个也好吃。哎，这芋头真的很好吃。甜度刚刚好。现在这边都景色就不是很好了。卖吃的什么都，礼拜天你看都关掉了。我觉得他30块的分量，不管什么都很多嘞。所以我们就买个两样，差不多60块吧。我走一遍。然后边走边吃啊，然后顺便大家看看以前热闹的地方。OK， 这边以前很热闹，这卖吃的。你们看到？最早以前有什么？好莱坞哎，这个二楼，这边以前背后以前是好莱坞，唱 KTV 的，很热闹。以前可回不去了，没阿兵哥就没有观光客，就只有靠老百姓了。好好吃啊！那大部分就用 A8 拍啊，不用等下去。这精神，想说用我的 iPhone 拍一下，画质比较好。毕竟影片品质有时候要提升一下。可是我不常常带我的 iPhone 出来拍啊，除非出外景，比方说去哪边，这洋葱圈。好好喝、哦，喝个饮料吧。等一下，下午会去买那个石丁公，然后顺便拍一下京城阿亮的鸡排，买一份鸡排这样就好了。我们不点那个什么梅粉那些的，那个我不喜欢。哦，人家是网红，什么全家，什么梅粉啊，胡椒啦，然后辣椒啦，果糖啊，全部下去，那个不是我的菜。因为其实阿亮很早以前就是这个口味，可是我都不喜欢，最多就是胡椒辣而已。然后这样才能吃出
它那个鸡排的口味跟车站番外 的差别。因为那家以前有吃过，还不错啦，大同小异。可是还是会有那种些微的差的那种差别啦。拿着吧，我要说再见了。拿手机，拿这只手机拍了，真是会累了。OK 啦，好了，拜拜。OK， 拜拜，再见。拜拜，再见。